非洲最贫穷的国家之一，远离首都就能看见新巴威的真正面貌。新巴威政府会给予农民一块土地盖房屋及耕作，维持自给自足。农村妈妈们以家为重心，也因为受教权的不平等，他们无法在家乡之外找到工作机会，或许也没想过有朝一日能走出家的小天地。常年用水短缺，没有干净水源，津巴威人民无法耕种，还得面临霍乱疫情随时爆发。此地志工帮助地方政府凿水井，提供净水剂，减轻了问题。由本地女性志工来执行这项任务。有了干净的水，下一步鼓励种植。这座占地 1.9 公顷的大爱农场就是农村妈妈的新天地。2021年还是一片荒芜，到了去年已见丰收。如今的收成加上台湾爱心米，每周六天社区供食，为需要的300人温暖一餐。两个世代的妇女发自内心的歌声也更有自信。慈善结合农业，力抗气候变迁下的贫穷恶性循环。他们还很有想法，香蕉能煮食，皮则取代化肥变成有机肥料，保护环境，扭转妇女传统观念。大乾坤更是家。跨越不同年龄层，这群本地妇女深信她们能对社区做出贡献。这一种无畏的勇气与美丽，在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不会黯然。